不关心亚旭的桃园厂传出了移工群聚案，22号又惊传新北市中和厂曾经有68人到过桃园支援，但中和厂知情不报，遭罚30万。新北市府也针对了全厂414人进行裁检，结果出炉，全数都是阴性。不过前往桃园支援的68人还是要进行居家检疫。22号，指挥官陈时中也表示，现在有很多民众不进行10连制，如果状况再严重，不排除要禁止内用。新北市长侯友宜也认为，前一阵子疫情趋缓，大家都比较松懈，希望民众可以多加落实。就立即重罚30万。被新北市开罚30万的，就是亚旭电脑的中和厂。原因是亚旭电脑桃园厂区爆发移工群聚感染，新北市卫生局疫调，中和厂却连续2次都说没有员工和桃园有接触。事发都快2天了，在22号中午才承认，1月9号到16号有68人到桃园支援。414人，包括68个及格者。全部都是阴性，然后我们会做好随时的监测。新北市随即展开疫调，中和厂414人全数采检完毕，没有阳性个案。到过桃园的68人则全数居家检疫中。不过疫情严峻，也被外界质疑是不是罚太轻。按照我们的法令，6万到30万，我们已经采取最重的罚，我们一切按照法律的规定。最重要，我们企业一定要自主的做好防疫，我们会随时不断去做好稽查。强调一定会加强稽查，不过这回桃园移工被延误时间，才发现是西提传播链，竟然是移工去用餐时没有确实10连制。对此，指挥官陈时中更表示，现在全国10连制状况不好，很可能再度取消内用。也许这一段时间大家认为疫情比较松一点，新北市一定会紧盯我们餐厅到底有没有去落实。既然阻截于境外，没有办法阻截住，那管控于境内，就是我们地方政府要负起的责任，跟中央并肩作战。疫情持续升温，最重要的是任何防疫都要做到位。记者傅占廷新北采访报道。